大家好，我姓马，我的名字叫秀珍，很高兴今天来到这个地方跟大家一起分享。其实我很排斥打疫苗，但是因为我常常要出国嘛，所以我只好面对这个事实。那当时呢，我打的就是莫德纳。大概1个礼拜之后呢，我的视力就开始看这个东西的画面就是会扭曲、起伏高低不一样的感觉。然后甚至于我从左边看到右边，我在换这个画面的时候呢，换得非常的慢，然后我还会觉得我的头部就是会昏昏的。那时候我就很担心，后来我去检查眼睛，他就说我的眼睛都没有问题，应该是这个疫苗影响到中枢神经，影响到三叉神经，间接又影响到我的视神经。医生就说，那你就是好好休息，让他自己能够慢慢的恢复这样，因为一般都是大概1个月后这个现象就消失了。我是1个月的时间都还没有消失，那我就觉得这个情况已经不是很寻常的。当我遇到任何状况，我第一个就会想到磷脂那尤其是肾疾跟复健还有这个特疾3种加在一起它的效率其实是非常明显又快速，所以我就这样持续吃了大概1个月，这个现象就真的消失了，那也恢复正常这样子。所以说，我觉得双鹤公司的产品的确是解决很多在医学方面没有办法突破的问题。因为这个病毒其实也的确是蛮强的。去年的10月份呢，我是在那个 B&Q 卖场，他们有一种口罩，就是像吸尘器一样可以过滤空气，我是戴着口罩试戴。那没想到回去我就确诊可能因为那个产品有很多人试戴。那其实这个感染的过程其实很可怕譬如说我今天喉咙只是一点点痛，可是我第2天就已经严重的咳嗽了，非常严重的咳嗽，这个发展的速度非常非常的快然后就是整个半夜都是一直咳，然后这个病毒很顽固，我就是每天都吃复健还有那个特疾，还有那个肾疾。那时候我一天吃4到5次为什么？因为我如果不处理好的话，我的肺可能就会纤维化，会有很多的后遗症所以我就持续这样吃。其实我大概到第3天我就已经好了一半了，那大概第7天我就全部就好了。但是全部好了之后呢，其实还是有后遗症，就是如果话说多了，话说久一点，那么就会咳嗽，或是说你喝到比较冰凉食物呢，你就会咳嗽那后来我觉得还是必须继续的保养。其实大概吃了快半年那我这个咳嗽的症状呢，还有肺的任何的不舒服胸闷这些现象就真的消失。现在是非常的健康，然后甚至我今年夏天我还是照样吃冰。使用一个很好的产品的时候，如果方法正确，那个效果是很快的。因为我先生本身就是胸腔科的重症科医师，所以我们都很清楚，肺的修复是非常非常的高难度，可能肺的纤维化以后是很难挽救的所以要很感谢双鹤公司。之前就有朋友跟我说，牛樟芝其实对抗癌或预防癌症非常好，我就买来试看看。其实我一天只吃1颗我知道牛樟芝本身是含有毒性的，所以这个量呢是必须要很小心的去使用它。大概使用了快1个月左右呢，有一天晚上，我不晓得为什么我的腹部非常的胀得非常非常的严重那种胀气就是感觉上你的肚子好像要爆掉。那我本来以为说是吃错了食物，隔天早上我先生刚好他自己本来就要去做验血，那他就约我一起去抽血。结果当他报告书出来的时候，他就通知我说你是急性肝炎，而且是非常严重那如果再升高的话，你要住院，那甚至于会有生命的危险。我现在是非常的担心，因为他说，其实猛暴性肝炎死亡率很高，医学上是没有药可以治疗的。我那时候就马上联络健敦，我问他我这个情况下要用什么样的产品，他就建议我说就是肾疾还有2代。4月13号的下午5点，我就开始食用2代还有肾疾，然后就是各3颗，大概3-4个小时我就吃1次了
哈。4月14号我又再验一次血，我的 GOT 这个数字竟然就已经降很多了。那当时我就非常的放心，我就还是按部就班的就继续吃。那实际上我大概吃了到5月9号，我的指数就完全恢复正常。